網上的罪行真的很多種，當中包括第一，製造虛假的網站以騙取個人資料；第二，一些行銷的騙案，也就是說假設一些合法公司的聲譽在網上促銷，聲稱只需要給一些很少的金錢就可以換取豐富的獎品；第三，一些拍賣的騙案，也就是說顧客在網上確認買貨和付款之後不履行承諾送貨；第四，是一些博彩的騙案，往往就是以一些電郵的形式騙取事主在一些抽獎活動當中獲得巨獎，而當事主他去領取獎金或者獎品的時候，就騙取首先要繳付手續費。另外還有一些網上的盜竊，當中包括身份的盜竊和網絡遊戲的盜竊。如果是不誠實地使用他人的身份、帳戶、角色、道具或者工具，又或者借了不還的話，都可能會構成刑事責任的。上述的行為可能會造成盜竊或者是欺詐等的罪行，甚至可能會被判入獄的。所以最後奉勸大家，當大家上網玩遊戲、認識朋友又或者做買賣的時候，記得要認清楚對方的身份和意圖，不要上當之餘，亦都千萬不要以身試法了。